望着那令人沮丧的排名，马奎斯没有选择，他只能再次出发。然而命运似乎并未垂怜于他。随后，他被 MotoGP 医疗团队因身体未康复为由，限制其继续参加比赛。但在仅仅缺席了2场比赛之后，马奎斯回来了。这条美国站的赛道是马奎斯最擅长的赛道之一。本田赛车的缺陷会被他强悍的个人能力所掩盖。他想要在这里取得这个赛季的首场胜利，但令马奎斯没想到的是，赛车根本就没有动力。他的排名瞬间从第9位掉到了最后的第24位。就在这千钧一发之际，本田的 RC213V 仿若从一场梦中惊醒，他似乎也感受到了主人内心深处的不甘。他们开始向前追赶。他超越了他能超越的所有人，硬是从24名上到了第6名。但这只是赛车所能企及的极限，绝非马奎斯个人能力的边界。随后，马奎斯召开了新闻发布会，他把所有的问题都包揽在了自己的身上。Así no puedo seguir. El sufrimiento es mucho mayor que la diversión. El sufrimiento es mayor que el sentido de correr. Y es ahí donde pues hemos decidido parar esta temporada de momento, hacer la operación y nada, y seguir. Hay muchos sacrificios, pero pues estoy seguro que habrá recompensa. 在发布会结束后，粉丝对马奎斯说了这么一句话。出人意料的是，原本已计划好接受手术的马奎斯，却现身于意大利站的赛场上。很显然，他不想放弃任何一次可以比赛的机会。这一消息让马奎斯的妈妈大惊失色，她心急如焚地将电话打到了本田车队。Y si pasa algo, si se cae, y Alberto dice, díselo, tu hijo tú lo conoces. 其实大家心里都很清楚，如果手术前再次伤到胳膊，那么马奎斯的职业生涯就会结束。但可能只有马奎斯自己知道，如果在能比赛时选择放弃，那么他就会永远的失去那颗赛车之心。这一场比赛，他以第10名的成绩完赛，车队的人们也松了一口气。这位带领他们走向巅峰的男人，终于可以安心的去做手术了。Just somebody else, only it ain't on the surface. Well, you talk like yourself, no, I hear someone else, so now you're making me nervous. Vengo. 在和车队的工作人员们告别后，他踏上了他的手术之路。万幸，手术很成功。马奎斯决定延长他的职业生涯。